便宜吗？这能省再省点。哎，爷爷，你年纪这么大了，不能这么折腾呀。没事没事，马上爷爷就买上二胡了，到时候爷爷给你们亮亮。我的爷爷是个抠门的老头，省吃俭用了一辈子，据说年轻的时候还没条件给奶奶置办婚礼。淑芬啊，我老伴给我买了个新戒指，你老头给你买的呢？这个多不方便啊，我这还图个利索呢。淑芬啊，这好戒指又不值钱，你怎么还留着？谁说这戒指不值钱了？这可是咱们结婚时候你买给我的。我老伴儿每到纪念日的时候还会给我送花。我老伴儿也是，而且从不让我做家务，是吧，老伴儿？我先回去做饭了啊。哎，一天，爷爷突然找到我，爷爷。爷爷，加油，去吧。师傅啊，师傅啊，这冰箱是不是坏了？怎么不拢了？你说你啊，啥事都得找我。哎呦，你这在家穿成这样，你脑子不好使了你啊？你这啥情况啊？师傅啊，你看。微生也没送给你一枚钻戒，这枚第二钻戒一辈子只能送给一个人，代表我唯一的一颗真心。我这一生最幸运的事就是遇见了你，娶了你。这辈子谢谢你陪我白头到老，希望我们下辈子还能做长长久久的夫妻。你愿意吗？你个糟老头子，哪学这么多花里胡哨的？都是婉儿教的。我愿意。看，我老伴给我买的大戒指，一生只能送一个人，你有吗？